快乐！现在外送，外送圣诞礼物来我家。我拍完了，这整整四十页的台词。我是叫你，卖管我，卖转来，那个终于来了。做唔到代志，人是我，你来当骂我的查某囝。这整整四十页的台词，我拍完了，从早上五点到早上五点。这整整四十页的台词，再见。你是谁？快乐，快乐！现在外送，外送圣诞礼物来我家。还外送圣诞礼物到你家？谁谁谁谁？谁谁是讲哦，你的工作啊是一定会留疤的啦，需要医美；还是讲哦，你有任何的需要啊，一定爱讲哦。所有费用哦，全部拢我来处理就好。阿伯，多谢啦。要唔过这个计划哦，我想要留嘞。以后住宅看到一届，伊就要敬我一届。就算讲无这计划，我嘛是最爱你啊。这样看起来哦，我爸是认你这媳妇哦。无法度啊，因为我对人疼。小宝，我爱你爱到不怕死，当你若劈腿，就去死一死。你做什么代志啊？来！啊！猴哥不怎样，我没说很真的啊。我看你，想当机，我叫想当机。妈，你好不？留我淡薄好印象。这个口红的色水是你上喜欢的，你再看一次。我是你。这是特别设计，你唔免惊。
这种毒药一点仔拢袂痛苦。等下，咱就会静静啊睏去。你先走，我随来。你现在要死给我？谁叫你对我这么残忍？恁死甲死拢无要跟我做伙，你就免怪我对你这么狠。什么代志啊？跟我无关系。你想我是紧走，咱若无警察来，你就走袂去。要是你身体不要紧哦，多谢你救我一命。安尼要甲当初你的位置捏出来无？你要我安怎报答你，我拢会用的。但关这个代志，我无法度答应你。我真正感觉你哦，头壳歹去啦。这个雪莉哦，伊要让你死，结果你想尽办法要活落来，活落来了后，佫袂好好治病，硬是要占这当初你的位置，你还在等死。还是你认为讲你因公殉职较公平？我怕袂代志，你知影。哼，这敢有咧话稀罕？我想要知影啥，就会当知影啥啦。安那？威是要认出来无？真正无法度，是的。好啦，你若歹命，啊，就听我的话，好好伫遮治病，安尼就用个啊，好好伫遮治病，我就是无法度去饭店做工课，安尼等于是。叫我娘为同款意思啊？这边来同款，这完全无同款。你听我的话，好啊，在这治病，这就是报答我的救命之恩。啊，若是给我哦，比你娘为，可能就无遐好康啊哦。